小鹏的车机真的被低估了。今天给你2条人生建议：一，一定要试一下小鹏的车机；二，一定要试一下小鹏莫纳 L03 ROM 版本的车机。你看这里显示，点进去，我勒个去，有一个时光漫游个性主题，看到没？我一点，我勒个去，我这个 L03 就直接变成宇宙飞船了，看到吗？在这里还会喷火，而且是个2人座的。我感觉小鹏不是随便搞出来这个模型，他以后真得做。你想，小鹏会坐飞机的，有个那个小鹏汇天，所以他以后搞不好真能做出来这种火箭。哇，对，这太帅了，这才是未来高科技。我买了这个 L03 之后，你说若干年后会不会让我免费换一个这个东西？这不是一个普通的纯造型，你会发现，你导航去任何目的地，对吧？你开始开导航之后，你这个小车子的模型也是这个火箭车。飞行器，哇，太帅了！小鹏的细节做的真的非常的好，所以说要买就买这ROM版，好吧？